大家见到阿田山啊呢个样嘅话咁鬼后生靓仔，咁真系都几搞笑嘅啊！早排咧就睇新闻见到阿田山咧就田北辰咧就攞咗长者卡啦，咁即系年纪咧应够65岁。咁咧我第一个感觉就系拗爆个头，我都唔明点解啊呢条友仔咧即系会可以被 classify 咗个长者嘅。嗱咁样讲咧就唔系话葡萄啊田少咧就可以啊两蚊鸡搭车啊，而系即系。想透过呢个机会咧，去同大家讲一啲有关于个社会点样定义，譬如话啊中年人啊、青年人啊、后生仔啊或者长者一啲嘅定义，透过呢个文化上边嘅改变去 brainstorm 啊，大家点样可以一个比较可持续嘅经济或者叫做社会嘅嗰个健全嘅福利嘅保障制度嘅发展嘅。如果你第一次睇我哋嘅频道，我哋系边一个？一个由最宏观嘅角度，从高空30000尺同大家分享政治、经济同埋投资方向嘅频道。谂我哋咧，大家都即系由细个读书又好，或者即系媒体啊等等嘅教育咧，整个社会嘅环境咧都教导咗我哋，65岁就系一个叫做类似法定嘅退休年龄咁样，即系 apply 喺全世界好似都好自然、好正常嘅一件事咁样。咁第一次由边个去 introduce 即系所谓嘅退休年龄咧，其实喺1889年，即系距离而家大概130年前咧，由前德国嘅首相卑斯麦咧就即系去同大家就制定一个退休年龄，就当时就讲65岁。咁但系其实嗰阵时嘅人均寿命都系得45岁嘅。咁实际上咧，换言之就系代表喺我哋喺人类嗰、那个。譬如话科技啦、医疗啦、饮食各方面都进步咗之后咧，其实有关于好多咩叫做学生、咩叫做中年人、长者等等呢啲咁嘅定义咧，其实应该随住时间而有所去改变。不过碍于我哋个资本主义同埋民主自由嘅制度之下咧，我哋有好多呢啲咁样嘅社会福利嘅开支啊，或者一啲咁样嘅 social security 咧，系好牢固咁样咧系。freeze 咗喺某一个水平，所以你见到130年前咧制定呢个退休年龄嘅时候65岁，绝大部分嘅国家咧其实都沿用去到21世纪嘅今日嘅。嗱，好啦，俾一张靓女嘅相大家睇下，咁唔知道大家有冇见过呢个姐姐咁样？咁啊，望落去嘅时候，你觉得佢几多岁咧？咁样咁可能都好接近退休年龄，应该我谂都有60零岁系嘛？即系望落去第一个感觉会系咁样。但系咧唔讲唔知啦，其实呢位女士咧就叫做。Bette Nash 嗱，咁咧就已经系一个82岁嘅一个嘅空中服务员嚟啦，咁就系喺呢一个美国航空里边去工作嘅。咁据说咧，佢曾经咧就即系服务过呢、這、一个自已故嘅美国总统约翰金乃迪夫人嘅。其实咁，所以其实佢已经喺呢个行业里边咧60几年啦，而且每日都好 energetic 咁样继续去翻工。嗱，当然大家可能会觉得呢啲一啲。企业的一些 gimmick 或者一些的 brand building 或者 image 咁样啦，咁但系有一样嘢我相信无可否认嘅就系随住个科技或者个医疗嘅即系个 technology 嘅进步咧，其实而家65岁嘅所谓叫做老人家咧，其实佢哋同我哋早几十年前65岁老人家咧，其实个 physical 嘅 condition 咧系相差好远。咁啊，就定我哋先所讲嘅医疗之外，就仲有类似饮食嘅文化啦，等等啦。咁所以翻去到今日嘅 topic 嘅时候，其实我哋过去好牢固咁样认为啊，人生系有一啲嘅退场计划，系有一个终结嘅。咁其实呢一个所谓嘅终结嘅时间，即系譬如话我哋适当可以有能力中去工作嘅时间，到底系几时咧？应该系比以前延长咗，同埋系因人而异嘅。嗱，好似阿田山为例咁样啦，即系虽然佢已经攞咗长者卡，但我相信咧佢嗰个身体状况咧，其实可能比好多40、50岁嘅打工仔咧都仲要好好多。咁我谂即系可能。生活上面啦，运动上面啦，或者个医学上面呢，的而且确佢都即係一个好好嘅状态里面。咁又靓仔係咪？咁所以如果呢喺呢个时候就已经退落嚟唔做嘢嘅话呢，对于嗰个社会嚟讲呢，其实呢就唔係一种嘅福气嚟嘅。因为好多嘅经验啦、能力啦，其实都可以传承落去。而家整个社会或者全球一啲嘅发达国家，又或者好似香港为例，最重要一个重点係点样可以好好呢喺未来嘅20、30年里面一个重大挑战就是怎样可以令到我们的老人家，即是被 define 为老人家这一部分的劳动力，是能够在整个 culture 上面的转变，可以好好继续在这个社会里面服务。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譬如以公务员那个叫做长俸制度那个制定为例，以前就是公务员60岁退休，当年的人均寿命
就是73岁。咁计算呢一个长俸嗰个计算方法呢，其实就是用呢13年嗰个 difference 去做。咁但时至今日呢，其实香港嘅人均寿命已经去到83、84岁。咁如果我哋都仲系个公务员嘅退休年龄喺60岁的话呢，其实对于整个社会嗰、那个叫做 social security 咁呢啲咁样嘅支付呢，其实呢系一个好大嘅 burden。啊，重要呢其实呢就系点样讲呢，即系你系你一个来回是差好远的，即是你非但是不能够继续运用他的工作能力之余，你还要不给他做事，或者社会里面不接受他们工作这个 culture， 其实是非常之弊的一件事来。不过大家要知道一个文化的转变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但是其实譬如说以一些我们譬如生命周期里面的定义，其实我们过去都有一些转变，好像小朋友求学或者叫青少年求学的阶段，其实都是随着那个社会上面的进步，大家慢慢已经接受了，就是、哦、可能读书要读到24岁、25岁，将来可能会更加长都不奇。但是可能如果我们不 back to 30年前，其实一个高中毕业的人呢，其实已经可以应付到大部分的工作。其实我们已经接受了、可能去到25岁都是一个学生的一个身份。而 which is 这件事呢，在30年前呢我们是没那么普及的。啊、不过有一件事我觉得更加重要的，就是其实即整个社会究竟怎样看、啊。大家可以试想象一下，其实不是每一个老人家的身体状况都那么理想。有些可能会比较精灵一点，有些真的是老态龙钟了已经。所以在整个文化的转变的过程之中，其实无论长者又好，又或者后生仔都好，大家都要接受那个角色上面的转变。啊、即譬如说一些 有比较身体状况好一点，条件好一点的老人家，其实留在职场里面继续工作的话，其实都是无可厚非，咁亦都可以将个经验带到落去。咁但系如果你本身真系嗰、那个，譬如话脑筋已经冇咁清醒，又或者个身体状况冇咁好嘅话咧，其实咧你系要慢慢咁去选择退落嚟，可能有一个比较好嘅职位咧，去到一啲比较咧系 beginner， 又或者叫做系一啲、叫做前线，或者叫做系。就是基层少少一啲嘅工作，咁相对嚟讲咧，其实就会比较理想一啲。另外咧，就系我哋对整个嗰个社会制度啊，或者叫做社会福利保障嘅制度一啲嘅睇法。咁其实大家好得意，你谂下一样嘢。啊，虽然啊，即系讲紧科技进步啦，咁每年都有科技进步啦，唔系就系讲紧呢十年啦，唔系讲紧呢50年，系100年前都有噶啦，啱唔啱先？咁但系一个人咧，我哋其实而家就越嚟越长命。退休之后的时间越来越长，读书的时候越来越长。换言之，就是在人生那个百分比里头，其实我们真的去工作，去贡献个社会，或者叫做去赚钱，贡献自己的人生的时间的比例，其实越来越短。本身这件事其实就不太 make sense， 但是我想我们现在整个社会都是 ask for 这件事。譬如说你要去到50、60岁就是退休的人，你现在跟我讲说、要退休之后就、要 cut 这个、social security， 又或者要延长个退休年龄，那他当然跟你反台了，是不是先？但是大家要明白，即其实时移世易，整个那个情况基本上已经转变了。如果大家没有一个这样的共识，或者叫做、理解个情况上面的转变，自己是需要去付出多一点的话，其实个 conflict 就这样来的。想阿特定譬如讲一些价值观或者意识形态，其实这个地球无论是国与国之间，又或者是本身自己国内里头，一些本身的冲突很多时候都是讲这个资源分配的问题。所以呢，其实那个、社会的制度上面，或者一些税收的制度、求学时期的福利、退休之后的福利、退休年龄等等，这些就是一些分配上面的问题。如果在那个人口结构转变，全球都老化的情况之下呢，大家的发达国家又好，发展中国家都好，甚至乎香港，如果不及早去处理这个所谓的分配的问题的话，其实将来来讲很快，其实不用很久，二三十年之内就会，即大家就会见到环球会因为这个人口结构的转变，全球老化，而是会有一个比较大规模的冲突在里面。今日嘅分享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如果大家见到田北辰呢一个样啊，即系佢都已经攞奖只卡揼紧2蚊鸡啊，仲可以攞生果金嘅话咧，咁系真心嘅。田生咧，咁当然啦，后生嘅时候为香即系香港付出咗好多，这个绝对系事实嚟，都系根据个法规里头咧，佢应该系即系佢应得嘅咁样。咁但系实际上呢个系咩一个可持续嘅情况咧？啊，我自己心里边咧抱持住一个非常之大嘅问号，希望社会都可以尽快聚焦多一啲呢啲咁嘅讨论。咁如果大家有
任何意见，欢迎大家留言啊，做一啲啊提出有建设性嘅问题咧，咁我哋就可以咧即系凝聚一啲即系共识，又或者系prepare 我哋一啲嘅将来嘅发展嘅情况。咁如果大家喜欢今日嘅题目嘅话咧，亦都希望大家点个赞啦，分享我哋嘅频道，以及埋隔篱嘅闹钟仔啦。咁下次有片嘅时候咧，就会第一时间通知你噶啦。咁我哋下一次再见啦。平行时空，万尺高空，正经融通，投资轻松。